好，那我们来看英国，英国的排名。其实你真的不会觉得第一名的名字是很红的名字，啊、因为是 Mohammed。Mohammed 这个是穆斯林教的名字，回教，回教的，对，是穆斯林教的那个、啊，就是因为他们真的很多都是，如果他们生儿子的话，他们应该30%都会叫他们的儿子。加拿大也超多，对，所以他们真的8年10年最红的名字在全英国是 Mohammed。哎，现在会不会看到白人叫做 Mohammed？在英国应该不会，就是有的也不一定是穆斯林教，还是很多黑人也是想要叫他们的儿子 Mohammed， 真的很多。Okay. 我小时候是好几个。那 Harry 就是后面加 Potter 吗？是 ，No， 是因为那个我们的王子，就是大家跟 George 一样、，George 应该是第六名、第七名吧。大家都想要那个，如果他们生儿子的话，想要他长高的，就是比较像英国绅士，对不对？ Harry. 是比较像王子的话，那个 Jack 也是有很一半的，很多。Noah 也是也。越来越红啊，就是从那个 The Bible 的 Noah、那个他 Leo， 我真的我没想到 Leo 那么红啊，在台湾很多人叫做 Leo， 所以我听到那个是 Leo， 我就说啊，嗨 Leo， 对就是这样 ，Leo 好记，对，女生是 Olivia， 对 Olivia， 可是比较像那个。比较像欧式，对呀、啊，不是英国的样子。但是如果人听到那个欧式的名字，他们会觉得那个女生比较优雅，就是长得很漂亮、你们通常认识的 Olivia 都长什么样？对，就是公主啊，对，是这样。对 ，Lily 也是小花的意思啊。那个 Emily 也是个欧式的样子。Sophia 是那个是俄罗斯吗？就是俄罗斯的那个俄罗斯的公主 Sophia, 对，还有Emilia 也是那个法文来的。Emily 真的很英国，很多 Emily 非常、我们不是有那个很多明星叫做 Emily 吗？对 ，Emily Watson。我自己的名字 Thomas Francis Creed， 哇，那个是 Thomas 非常 Thomas Francis Creed，Karen 你不要这样子 Creed， 但是 Thomas 在我出生的时候，在威尔士，在1986跟1987、1988那个是。是男生最流行的名字， Thomas. 所以我年纪就是超级多的Thomas， 所以他们老师、同学、朋友都会叫我们的姓是 Creed，、mm-hmm. 所以我那个在我年纪都一个都没有 Thomas。因为老师都会说 Creed Cummins Davis Jones、Slater Short、一个都不会叫我们 Thomas 太有名了、Thomas、那个什么汽车、火车也是 Thomas 其实最好是、我的家人保温瓶也是 Thomas， 我的脸就看起来像 Thomas 是小火车，你不觉得吗？对啊，他们是小火车。那佩德罗呢，你的这个蔡奇亚苗是出自于西班牙政府统计处，没错，然后现在按照这个统计处最普遍的名字就是 Antonio 嘛，因为 Antonio José Francisco José 真的很多人，墨西哥人很多人叫 José， 很多，而且好像跟英语系国家也是有共同，因为 José 好像是英文的Josh 也是蛮普遍的，对。然后女生的话是 María Carmen Isabel Ana Josefa， 好好听哦。María Carmen Isabela。这是2016年最近的那个统计嘛，但是其实我个人的名字也是个蔡奇亚。哎，等等，你先不要讲啊，你要不要挑战念一下他的名字？你不要那么挺胸，太火大。Ruiz Ruiz Ruiz Pedro Fernando Ruiz Ruiz Pedro Fernando Ruiz Varela。你可以快速的念一次，你自己念一次。Pedro Fernando Ruiz Varela。Sure。所以 Justin， 你是不是可以把它念像拳击赛，把它叫出来的？可以啊。Varela。想什么了？什么鬼？厉害吧？弹舌。Pedro 应该很多人都叫 Pedro 吧？对，这个也是现在没有上这个排行榜，但是可能是第六名啊。对，差不多。我查那个排行榜是在前十名，然后是很多历史人物、国王或是圣经的人物都有 Pedro Fernando 这两个。Fernando 超多的，像我们之前那个国王是Pedro 四世是很有名的，还有 Fernando 七世也很有名的。因为我们是习惯流传下来嘛，就是世袭，像。Pedro， 我那个阿公，我妈妈的爸也叫 Pedro， 然后他的爸也叫 Pedro， 所以我是 Pedro 三世。然后 Fernando， 我爸也叫 Fernando， 他的爸也叫 Fernando， 他爸也叫 Fernando。你家不太有创意，他的妈也叫 Pedro， 我是 Pedro。Fernando 不是大家都回头了。
也会，但是我这样就是一个王室的一个大人物嘛，我就是一个 like a king， 一个国王。Pedro 三世 ，Fernando 四世，而且好有，你开心就好。所以说你有四个名字是不是？其实两个是名字，然后这个 Pedro Fernando， 我们都会流传下来。爸爸的姓是我们的第一姓，然后妈妈的姓是我们的第二姓。哦，这是我妈妈的姓，就是我爸爸的姓，好酷哦，这种比较酷，我觉得这样很公平。对啊，那如果说爸爸妈妈改嫁，那是要写多长啊？可能要改嫁，对啊，换姓。那日本呢？你有？日本有英文名吗？在日本 Yuma Yuto 日本的 U 发音开始的名字比较流行，因为日本人觉得很好听。还有这个 Sakura Sakura 日本人觉得很美的感觉，而且这个 Sakura 的意思就是樱花，日本人喜欢用花取名字。还有前一阵子流行过 Hiroto 跟 Yui， 因为之前在日本的东北发生很大的地震，对吧？那个时候很多人都感到不安，然后那个时候很多人搬出住在东北的人，这个 Hiroto 代表很强的人，然后这个 Yui 代表把人跟人的关系变得更好的意思。Hiroto Yui， 对对对对，所以那个时候很多人去就两个名字。身边最多的就是怡君，就是我光我的同学怡君就大概好朋友啊，真的。而且你知道吗？我有去查新北市统计说，光新北市就1200个怡君，哇，全台湾有6000个陈怡君，太多了，6000陈怡君啊，林怡君也有啊，对，好的无疑。其实怡君超多，然后我光经纪人我认识的就有3个怡君，然后我的同学也是，心怡也是啊，心怡也好多，心怡真的就是很多人都会叫这个名字，嗯，还有那个啊美。美凤，如果是我妈妈的那个年代，对，就是美凤跟阿娟姨，还有淑芬，对，淑珍，对。以前我们家是开那个，我爷爷是市在市场卖肉，然后如果进去，如果就是叫美凤姨的话，通常就有三个，大概三个阿姨会回头，嗨，冲啥？然后吓一跳，没错。还有在网上，我阿那个阿我。阿嬷的那个年代都是蹦喜蹦忧那一种的，秀满，对呀。因为想说取一个比较这个随和的名字，小孩比较好养，比较好养，招弟呀那种。对对对对对。我们有一个名字，在那里写，就是是一个菜商名字到变成一个 meme。你知道 meme 的意思吗？菜商名字什么东西？菜市场。菜市场。菜商是在卖菜的，批发商。叫红萝卜没有？你知道 meme 吗 ？M E M E， 就是网络上红的一些图片，然后下面写一些字。对，搞笑的一些东西啊。对。这个人，这个名字是流行到变成一个 meme， 就是。Chad. Hey, what's up? My name is Chad. My name is Chad. Chad 不是那个 Charlie's Angel 里面那个也叫 Chad 是不是 ？The Chad. 对，没错。The Chad. The Chad. 然后这个人，我先形容一下，然后我再给你看那个网络上流行的图案 Chad 的样子。Chad 这个人通常是非常自己以为。他就是那种以为他自己非常的聪明，然后身材又弄得他觉得好像一个古希腊的神像，神像一样，大卫像。对，然后通常也是头发剪短，然后可能也是染，可能是什么金黄金色啊什么的。为什么你讲的听起来很像 Pedro？ 不，我不是自以为是。Pedro Fernando Ruiz Varela Chan。No， Chan。我不是自以为是，我是真的是。就是一个好谦虚。然后我没有骗你，你去任何的酒吧。嗯哼。你一定会遇到一个 Chad， 你拿起来，这就是佩德罗、啊，你就是佩德罗、啊，哪有？我真的是佩德罗，你们错了，这个看起来就是个没有脑的人，但是我是个知识分子。我要讲的是一个非常普遍的名字，我们在这边已经听到了好几次，就是 Mike。那我们在学校像 Jacko 讲的一样，我们一定会有一个 Tall Mike， 一个 Short Mike， Black Mike。
crazy Mike, one eyed Mike， 就是有很多我们 one eyed Mike， crazy Mike， 我们都不知道要怎么讲这些讲这些人名字，但是我的印象中，我就是画了一个 Mike， 我画成这样子。哦 ，Mr. T， 哦，不是，因为我的 Mike Tyson， 对，类似这种，因为我学校里面我认识两三个 Mike， 他们也是黑人，他们都很矮，然后把自己身体练得很壮，然后就讲话就是有点，讲的声音有一点高，然后走路上路呢就是这样子。那差不多每一个礼拜都会跟人家打架。哎，有哎，杜立，那杜立，你把那个麦克拿起来，因为我本来画个男的，因为我们台湾人的华人学校叫 Michael， 给我印象也是跟 Mike 比较像，就是壮壮的，那个是 Chad， 头发短短的，短的，对 ，Chad 是，你那个是 Philo Dido 吧？就是有点像，他那个他是 Mike， 然后这是 Michael。其实都蛮像，就是身材有点壮的，对。而且这种人，他们通常都是会跟人家打架，起冲突的。对，差不多一个礼拜一次，或是两个礼拜一次这样子。对。但是虽然他们脾气很差，然后就是很容易人家跟他们讲什么话 ，what， 然后讲完就 ，I'm gonna kick your ass，I'm gonna kick your ass。但是最后他们真的赢了，哦，超级会打架，哎呦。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哦，按下铃铛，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欢迎看我们这些精彩的内容，赶快点选这些影片哦。